各位朋友，大家好。之前呢，我们经常讲到一些历史啊、文化上这个古代非常著名的一些事件啊，包括一些事情。那么今天呢，咱们换换口味啊，咱们讲一个这个音乐方面的事情，音乐方面的一些小知识。这就是世界名曲里面那些非常奇葩的音效，或者用到那些非常奇葩的配器。我们以前常开玩笑啊，说这个如果各个乐队之间打架，啊，打起来谁能赢？我们就说了，说这个如果按国家呢，那肯定是俄罗斯赢啊，这俄罗斯战斗民族嘛，实力这个武德充沛啊，实力雄厚啊，打起来肯定是不会输的啊。如果按声部，按这个乐队的组成部分来打，那估计是打击乐比较厉害啊，因为打击乐你拿着提琴去抡它，它毕竟手里有鼓槌呀。那么如果按曲子呢？啊，有人说了，这个那肯定是这个电闪雷鸣布尔卡，因为这玩意儿里边啊模拟闪电等等的。当然我们说了，最后定论下来是谁能赢呢？是演1812序曲的这个乐团能赢。为什么呢？因为1812序曲里有大炮。那么今天呢，咱们就介绍3首啊非常有代表性的这个用到一些我们平常想象不到的这个配器的交响乐，或者是古典乐吧，我们说。第一首呢就是叫打铁法兰西波尔卡，啊，也叫打铁波尔卡。咱们先来听一段啊，这个打铁波尔卡是怎么样的。好，刚刚咱们也听到了啊，这个打铁波尔卡里啊，我们刚听的最后一声很清脆的那个声音啊，那个是这个打击乐部分啊，用这个一个真正的铁簪，这个铁簪啊，用来打铁用的这个玩意儿，包括配合这个打铁用的这种大锤砸出来的。咱们说这首曲子呢，先介绍一下它的作者。它的作者叫约瑟夫·施特劳斯。这约瑟夫·施特劳斯是何方神圣呢？他就是非常著名的这个约翰·施特劳斯的弟弟。这个曲子呢非常有意思啊，它整个从头到尾啊就插入了很多这个用铁就是打铁的这个音效啊，因为它毕竟是打铁波尔卡嘛，它写的就是这个铁匠啊一天的这个工作的生活啊等等的啊。这个曲子在维也纳的这个新春音乐会上演过很多次啊，非常有意思，有一些视频保留下来，大家也可以去看。啊，包括这个负责演奏打铁这个音效的乐师呢，中间还会比如说开瓶啤酒啊，撒糖果啊，还啃个面包啊什么的，啊，非常真实。这个呢是咱们讲的第一首啊，其实它相对另外2首来说呢，用到的这个配器还不是非常的出格。那么第2首是什么呢？就是啊我们讲的这个狩猎波尔卡啊，它的全名叫做在猎场上啊快速波尔卡。这个曲子呢，就是刚刚我们说到的这个约瑟夫·施特劳斯的哥哥啊，非常著名的约翰·施特劳斯写出来的。这个曲子呢，全部曲子一共用了7声枪响啊，是猎枪。前面呢是有这个乐器啊演奏出来，包括就是营造出这个森林里安静的这个声效啊，突然来了3声枪响，就打破这个意境啊，就代表开始狩猎了啊。最后呢，全曲又有4声枪响啊结束。总共呢我们说是7声啊，这个很多视频也可以看到啊，这个维也纳音乐会上也演奏过很多次。我们每次一看这个视频就会说啊，这个因为它配器开枪的时候是往天上开，它不能往下打，往下打前面坐着人呢，它虽然是空枪这也受不了。所以就是往这个天空，往这个金色大厅的顶部啊，就是朝那方向开啊。每次我们看那个角度就会说，哎，今天又有7位幸运观众要中枪了啊。这首曲子咱们可以放出来听一下。
这就是狩猎波尔卡里的这个枪声的这个段落。那么最后呢，这个最重头的一首呢，就是咱们最前讲到的这个1812序曲。这首曲子呢，不光乐器硬核，它的名字也非常硬核，它名字非常的长，它全称叫什么呢？叫用于莫斯科救世主大教堂的落成典礼，为大乐队而作的1812年庄严序曲。这个名字非常有个性啊，把这个曲子的用途讲的也非常清楚了。这个还不是介绍，真是它曲子的全名。这个曲子呢，虽然叫1812序曲但是它是1880年由非常著名的俄国音乐家柴可夫斯基做的。这首曲子呢，我们说，很多时候一讲柴可夫斯基，我们代表作品要么是《胡桃夹子》，要么是《天鹅湖》。但是就乐曲而言1812序曲是目前世界上这个流传度最高的柴可夫斯基的作品。这个曲子讲的是什么呢？它讲的是这个非常著名，就是拿破仑他攻打俄罗斯的时候，这个图库佐夫，当时俄罗斯非常著名的一个将领就带着俄罗斯人民与他反抗、与他抗争在莫斯科城下发生的一场非常激烈的战争。这个曲子呢比较长，10几分钟它整个分为几个段落。一开始呢就是法军入侵，然后到莫斯科城下，然后呢这个法军它其中段落就是法军在这个城外被冻得跟狗一样然后俄罗斯守军呢在城内围着篝火跳舞。到最后呢，也就是最后这个高潮段落，大概是10分到11分钟之间，这个时候开始，就是法军的对莫斯科的最后的冲锋这个冲锋里呢，用到了6次大炮的声音，而且呢还带着这个变调的马赛曲。这个全曲，这个1812序曲里很多部分都用了这个变调的这个马赛曲，代表法军。有时候我们听听，就是它变调变得非常滑稽我们说是日常如法。到这个第一次炮声，就这个6响炮声结束以后能听到这个法军的攻势慢慢就慢下来了，这音乐表现出来了。然后这个时候，另外一段非常雄壮的音乐开始响起，代表这个俄军开始反攻。这个反攻期间呢，另外又是11响这个大炮，这11响响完以后，就开始有一段我们可以听到这个钟鼓齐鸣非常雄壮的一段这个音乐。这个呢是当时沙俄的国歌，叫《天佑沙皇》然后包括其中还伴随着这个当时教堂的钟声，后面都是用这个一些其他的乐器模拟出来，但是在首演的时候不光用的是真炮，而且还真的是让这个莫斯科救世主大教堂上的这个钟开始响非常的这个气势恢宏。当然柴可夫斯基自己本人的评价认为就是在这首音乐发布之前，他给他的这个朋友写信里面讲说，这个音乐我个人觉得非常嘈杂非常的杂乱它肯定是我这个最失败的作品之一。但是没想到呢，演奏以后首演以后，这个好评如潮成了他最出名的一首曲子。那么这首曲子我们刚刚讲了，一共用了17声炮声包括我们现在看很多视频，有的时候会用大鼓模拟。但是呢，在这个当年1990年这个苏联举办的这个新春音乐节上，包括柴可夫斯基诞辰150周年庆典，在这个音乐会上我们看，包括现在看录像什么，它是用到了真正的这个榴弹炮这个就是古老的这种火炮，炮声非常雄厚。包括我们今天能听到的这个曲子就是音效最好的一版，就是当年这个美国水星公司录的这个明尼苏达乐团，美国明尼苏达乐队这个交响乐团演奏的这个版本，它也是用的青铜大炮至于我们看很多其他视频里有一些这个包括日本自卫队包括台湾的这个我记不得是
台湾的这个军乐队还是一个仪仗队啊，他们演奏用的都是非常现代的这个榴弹炮啊，那个声音是完全不一样的。现代炮声音非常脆啊，非常亮，这个给人感觉就没有这个传统的那么雄厚，没有那么震撼。这就是这个1812序曲，咱们可以放一段听听。刚刚咱们听到这一段里就有很多炮声啊，就是这个1812序曲，我们说后面俄军反攻时候这11响的炮。所以说这1812序曲，我们说还是俄罗斯人的艺术风格比较硬核，是正儿八经的把这大炮拿上台来轰啊。我们不管现在看其他很多，就大部分的一些，即使是模拟炮声的视频，我们刚刚讲，除了用这个榴弹现代的炮，除了用这个鼓声以外啊，有一些还用这个火枪啊，还用烟花啊什么的，这个就非常的没什么意思了啊。包括我们每年这个波士顿啊，这个美国国庆节的这个烟花庆典的时候，我们都能在这个查尔斯河畔，就是他有这个乐队演奏啊，还是播放的这个交响乐里，因为我没有靠近看，我不太知道，但是我听到过一回，就是去年他就放过这个1812序曲，这个烟花声正好就充当炮声啊，但是实际上呢，这个感觉还是不一样的，这烟花声比着这个炮声还是差了一点啊。但是不管怎么说呢，还是尽可能的还原了啊。这就是咱们今天说的这3首非常有代表性的啊，用到一些让我们意想不到的这个配器的古典音乐。其实古典音乐是非常有意思的，虽然很多人觉得很沉闷，但是呢，其实也是一个刻板印象，因为古典音乐里边有趣的非常多。比如说我们常常听到的啊，这个康康舞曲，也就是奥芬巴赫在地狱啊，包括我们还有常听到的在这个山魔王的宫殿里啊，这些其实都是非常有代表性的古典音乐啊，也都非常有意思啊，不是那么沉闷。所以呢，我建议啊，大家可以去适当的了解一下这个古典乐啊，其实是很有意思的。好，那么咱们今天呢就说到这儿。